马克十一型机甲自组装完成。我是蝙蝠骑，出发吧，向着境界线的彼端。是脸红可不是因为我害羞。我将追光而起。我爱植物、毒果、角鲨藤，非常可爱。喂，动作快点，我赶时间。你想堆一个雪人吗？只有通过伐木机才能互相理解。
赞美冰川族的命运由我们。我是蝙蝠骑士侠。他们有当白雪奖杯月沉，驱除害虫，保护花花。你无法杀死一个已死之人。骑士的使命不会因死亡而遗忘。
你祝福，你将活下去，你将永不堕黑暗。你需要更好的支援吗？你需要个啊，又是热火朝天的一天。Thank you.
要一碗汤，就能让你做一整天的白日梦。抑郁烈焰，焚烧一切。我赐予你祝福，你将活下去，你将永不堕黑暗。我会为这个世界带来混乱。白马王子，黑马骑士。为了骑士团的荣耀，白马王子就会败北，黑马骑士。我以后也要当猎魔人。从阳幽山，我看见了你的未来。
巨龙的烈焰将为世界带来秩序。你需要更好的支援吗？骑士的使命不会因死亡而遗忘。赞美神圣之光。我爱植物、毒果、绞杀藤、飞月亮，我要控制不住。身体里每一滴鲜血，把它给我。
是一头预言家。终有一天，我会驱逐所有恶魔。终有一天，我会驱逐所有恶魔。先祖，智慧之印识时务者。等续命结束了，我就送你回老家结婚。生活实在无聊，所以我才悟出了这左右冰火之术。我渴望你身体里每一滴鲜血，把它。我渴望你身体里每一滴鲜血，把它给我。别紧张，我会在你背后的。
巨龙的烈焰将为世界带来秩序。我只保护被我夺去的灵魂。不是我，是世界。我允许你先跑。我赐予你祝福，你将活下去，你将永不堕黑暗。我说要有光。深深吸了一口气，以语为查克莱，我是说，魔法终结于此。我的斧头总是丢不完，他们究竟是从哪儿来的？